阿杰。哎，干啥？这，你收拾好了？收拾好了，咱走啊。你背着羊干嘛？我带到新疆去给叔叔阿姨啊。带新疆？啊。不是，这羊怎么上不了飞机啊？不是，这咋不能上呢？我没给他买票啊。开玩笑的，这羊带不上飞机的。那火车呢？火车肯定可以带吧。火车要坐40多个小时，太慢了。哎，那么久啊。对呀、啊，那所以说我们只能坐飞机啊。不是，但这是我妈特意嘱咐过我的，我不带过去，不带这东西，我心里也不踏实呀、啊。哎呀，真不用带你过去，我爸妈就很开心了，他好听话呀。所以就带过去嘛，我们大山里也没有什么好的东西，我就给叔叔阿姨带点山货。又拿的山货啊？对，走，真不用拿，不用拿，放下吧，走走。不行不行，寄过去，实在不行咱就寄过去吧。这寄不了啊。肯定可以寄，哎，走走走走走。啊，走。能寄吗？肯定可以寄。那我们去看看啊。行，走啊。你累不累啊？我背这么重。我不累，我不累。也不知道这次过去叔叔阿姨见到我会是什么样的心情。那肯定是特别开心嘛。走，就在这取就可以了。啊，袋子放上去。那个，这个需要先走到那边最头去打包哦，打包完之后再过来托运哦。打包要钱吗？打包这边的话得问一下安检那边，我们这边不太清楚啊。好，谢谢。行，那就不打包了，我自己拿着吧。去走吧，打包嘛。哎、不用不用，我自己拿着走就是。去走。哎呀，不是你箱子拉着呀，你不累呀？一起做个梦，带了两瓶水，咱俩渴了。带啥？我去喝。带饮料啊。妈，这饮料带不进去，这过安检过不了。啥？为啥呀？是液体，飞机上不让带的。那真的就可惜啊，那是。那放到那吧，那没办法，这个东西。那喝掉吧。啊？喝掉吧。啊！妈呀！你别撑着了，哇塞，你给嘴擦一下。没还能喝啊？不喝了，浪费。我你你真不喝？我太凉了。那我喝掉了啊。啊，你别撑着了，实在不行就算了。我去，撑不撑啊？有点。那好吧，走吧，我们过安检去。这个也放上去啊，把这个也放上去。我拿着比较好，拿着拿着，不能拿，不能拿，你快放上去。放上去啊，放上面吧。阿杰，你咋了？紧张啊？啊，真紧张。没事了，一会儿就好了，那我拉着你。对，飞起来了已经，你看到吗？哇，好高啊！好高啊！没事，你放心，这个是最安全的。啊！哇塞！阿杰！啊！我喜欢你。啊！没事。咋了？没事。啊？没事。你肚子不舒服吗？不是，我下飞机了再去。你要去哪儿？啊，我上卫生间，我喝水喝多了刚才。哦，你想去卫生间的？啊。那你去啊。那边就是。这飞机还有卫生间吗？嗯。有啊。他不是在天上飞的，这咋还有卫生间呢？哦，你那傻蛋，你去，啊、别坏了。那我先去了啊。不用，我带你过去啊。不用。啊，那你过去吧。啊。就往那边走就行了。啊。雪山啊，看到了吗？看到了。这马上就到了。哇，这块好紧张。好紧张。也不知道见到叔叔阿姨，或者叔叔阿姨会不会喜欢我。
会不会接受我？哎呀，肯定会的，我爸妈挺喜欢你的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是不？那行，那走，那怎么给叔叔阿姨拜年去？走去了。哎呀，终于把你们盘回来了。哎呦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妈没来？你妈说累的，我说在家给你们做饭吃，你们饿了一点。哦，在家给我们做饭了。我这背着给你们带着仓货，这个一下子背那么多，这次再背点。没事，我来吧。他非要给你们带点大山里面的好东西。对，我知道好东西太远了。走吧，走好吧，叔叔。身体好点啊。没事想吃点，不然吃的多了一会儿吃不进饭了。好，谢阿姨。你坐着，我就把那个菜炒炒，咱们都吃饭啊。好，我帮你一下阿姨。有啥需要我俩给你帮个忙。有需要的我叫你。啊，走吧，走吧，姐，走吧，去坐那吧，没事。吃饭了，吃饭了。坐吧。赶紧坐着。阿姨，你也坐，吃吧，先吃点。阿丽也都坏了，好，祝你们以后越来越好啊！不要客气，这都是自己家。对，不要客气，这都是自己家。在机场给我点了个面，自己在那吃干面包，这舍不得吃。下次再过来是你妈，帮你妈你爹，你都过来转。好，可以。你看完到新疆来转一下嘛？去。行，可以的。你看你叔叔刚来时间挖的鱼，做了两个平安扣啊，这个送给你，那个丹丹拿着的。我送给我，不等一下，我。拿着吧，这个本来不是，你看这还是你们自己挖的，这个我真不能要阿姨你这个拿回去。对，我爸刚来新疆的时候，然后挖的那个鱼，然后做了一对这个平安扣。那我真不能要阿姨这个太贵。没事，拿着吧，哎呀，这保平安，保平安的，这带上好。没事，你拿着吧，阿姐，这是一对，然后我那边有一个。你也拿着一个。对，但是这个太贵重了，这个。没关系，你拿着吧，这个。也挺不好意思的。哎呦，没有，拿着。啊，保你们两个越来越好，平平安安。谢谢阿姨。好，那我收了。